2022年7月4号，两窝黄脚哦，12斤。有没有人要来吃蜂蛹的？要来的就赶紧了哦。我们团队还差一个爬树的高手哦，要来的赶紧哦。爬树的高手，300块一天。要来的就赶紧报名哦。PC 是那个爬树高手哦，冒松的不行哦。自己看啊、哦，饱不饱满哦。跟着我们的团队走哦，销路这一块你不用担心哦。还有诱蜂的这一块，你也可以放心哦。找蜂我们已经是老手了，10几年的经验了啊，要来的就赶紧，别磨磨蹭蹭的。